发的视频有很多是关于小岛如何收复这样的话题，军事方面的兵棋推演发了很多，中美博弈这方面的也发了很多。我是好几年前就开始发中美博弈的文字内容，视频是军武风云系列，基本上都是中美和武统。最近因为馆长也因为国民党在竞选，所以发了很多关于馆长和国民党内部竞选的视频。昨天我发了一个视频，是说2年之内我们必定会武统，拿回小岛。这个时间其实已经比我之前兵棋推演的2026年的收复时间多了1年。但是我就看到有一个人留言，正常的我们大陆的网友提到收复小岛，提到武统，他们都希望能够快一点，说维持现状的大陆人肯定是有问题的，不是恨国党就是要死我领。我相信正常的中国人不会说希望维持现状，但是你在外网上当然可以看到一些恨国党要死我领，他们会说维持现状，但是正常的中国人绝对是希望越早收复越好。在之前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我们是很难用军事手段去让你觉得很可靠的短时间把它拿下来。这个短时间如果说是用正常的军事手段再辅助我之前一直讲的300万架无人机，我相信72小时之内可以把小岛拿回来。但是时间窗口我觉得也就是最近几年是最好的。我看到的那个留言，这个人很有意思，我一看到这个留言我就感觉到这不是一个正常的我们大陆的网友，虽然他的 IP 是广东的，但是我感觉到了里面很奇怪的那样的小岛网军的味道。我在视频里提到了2年之内会拿回小岛，他说2年内又是被美国分析太偏了，但是其实我很少主动的去看美国人的分析，除非闹得比较大的时候，美国人有什么样的新的关于武统小岛方面的一些推测出来了会看一看。正常我不会去看他们的态度，因为现在的情况都是透明化的，网络时代小岛的情况，美国人的情况虽然有很多隐藏的，因为必定是有很多机密的，我们老百姓不知道，但是从台面上的大家所能了解到信息来看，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判断和逻辑推理。有的人可能会去多看美国方面的一些分析，但是我个人不会，我基本上都自己推理。我的推理基本上都是我个人化的。他说这种几年就会武统的言论，他起码都听了20多年了，他起码听了20多年了，这是个老油条啊。他说关于几年就会武统的言论他听了20多年了。他说如果弯弯，他是这么写的，如果弯弯没有搞特别激进的行为，10年内能回来都算是乐观的了。他的意思10年之内肯定拿不回来。他说最终时间肯定不超过2049年。我为什么说有浓浓的网军的味道？之前我也提到了，我们正常的中国人都希望越早拿回来越好，但是这个人的留言，他说他的预测是2049年之前能拿回来，这是一个中国人的正常的思维逻辑吗？我不相信。最希望维持现状的只有一个地方的是最多的，那就是小岛上的人。他们希望维持的时间越长越好，跟他反正没关系最好。他说张亚中上不去，那只有郑丽文了，起码他还会说和平改变，他写的是和平改变啊。其他的4个就更加差的不用说了。也就是说他心目当中张亚中和郑丽文是对和平有利的。他说最近郑丽文这些人也是被馆姐，他应该说的是馆长，他的称呼是馆姐哦。馆姐这个称呼我不知道是哪里的称呼啊，我还是第一次看到，可能我看的比较少，但是正常人一般是叫馆长还是叫馆长，他是叫馆姐，很有意思。那么可能有一部分人是这么叫吧。他说郑丽文等很多人最近也是被馆姐带动才说中国人的，就说我是中国人了。他说大陆支不支持无所谓，人家是党员投票的。他说后续他要是带领国党靠近这边那很好，如果还是维持现状也无所谓，领导层有自己的解决方向和方法。这个人怎么说呢？一个他表达出了最乐观10年之内能够武统，他说很乐观了。另外一个他个人认为只要没有太特别的事件，2049年之前能回来。他也说到了郑丽文和馆长，他明显对郑丽文和馆长是支持的，应该是馆长的粉丝。他说郑丽文说他是中国人，是在馆长的带动之下说的。他说维持现状也无所谓。我之前讲了，凡是觉得维持现状无所谓的基本上不是正常的中国人，因为现在越来越多的人明白到维持现状就是搞独立。郑丽文我昨天发的视频就是他就是一个暗度，长时间的维持现状已经不可能了。他刚才说的武统的言论他听了20多年了，他的意思就是说这种言论没有意义，就是说不可能武统，听了20多年。开头我也说了，时间窗口时间的机会就在这几年，因为从各个
不同的维度你去看这件事情，都到了最后关头了。一个军力上去还拿不下一个小岛，没有任何人说得出来，因为现在的军力大家有目共睹。如果这样的军力连小岛都拿不下来，那么就有些话就不好讲了。军力上去了之后，目的是干嘛的？所有人都明白，我们最好是合同。但是目前的现状来看，合同已经成为了一个咋说2个字，梦想。凭现在的小岛里面的混乱的状态，说实话，我相信正常的中国人啊，经常去了解这些情况的人，你要是能说出合同，还有可能是真的佩服你的智商。军事实力已经到了一个位置了，你已经避不了了，不能再说我们实力还不是很到位，还需要再发展。发展肯定是需要，但是目前的实力收回小岛已经是绰绰有余了。目前我们唯一考虑的就是美国、日本这类国家的介入，但是这种事情如果要考虑到的话，那你的军事实力要发展到什么样的阶段，你才能够拿回小岛呢？所以已经到了一个大家都觉得军事实力已经没问题了。这2年我们还是有各种各样的一些优势啊，但是我之前很多期军武风云的视频里面都讲过了，过了这2年的话， AI 在战争里面的作用会越来越重要。那个时候 AI 的发展里面充满了各种变数啊。AI 如果说一旦占据了重要的作用，那个时候现在所有的军事装备的标准都要改变了。就那个时候不是看你人多，也不是看你无人机多不多，哪个军事装备多不多，而是看你 AI 的高度在什么地方。这个很复杂。那么从军事实力的角度来说，你继续往下拖已经没有理由了。而从岛内的现状来看，像他所说的10年之内回来都算是乐观的了。小岛里面的混乱的情况大家都知道，虽然馆长喊出了是中国人，但是嘴上喊一套，行为上想维持现状。小岛里面的那些年轻人比例越来越大的时候，接受课改之后的那些人比例越来越大的时候，谁还跟你合同？现在已经绝大多数人都不认同自己是中国人了，再过5年10年还有人认同吗？现在他们这帮人所做的就是维持现状，以拖待变。不管是馆长还是郑丽文都是这样的。像张亚中啊、苑举正啊这样的人，真的会随着时间会越来越少的，并不是说像有些人说的，我们比他们强大了，他们就会回归了，不可能的。去打个很简单的例子，就是一家子里面分了几个小家，那是不是因为某一家本来都是死对头，是不是因为某一家他越来越富了之后，另外一家也并不穷，他会依附于你，臣服于你，成为你家庭中的一员？这个例子举得不恰当啊，就是那种感觉啊。有些话不是很好说啊。小岛上的人他们也并不差了，你发展再强大，现在很多人你说跟我们有啥关系啊？我们不愁吃不愁穿，我们小岛芯片各方面我们也不差的，你们发展的再强大跟我们有啥关系啊？你去强大呗，我为什么要回归呢？这是小岛上已经不认同自己是中国人的这样的一个心态，他没有任何的意愿要回归，你再强大也不会回归的，不会主动回归的。如果他是特别穷另当别论，但是是不是特别穷你就能让他变成心甘情愿的回归呢？也不可能。实力是要看的原因是你有实力，你可以随时把他打回来，他才会有这种压迫感。实力不强是肯定不行的。之前我们实力不强的时候，小岛上的人根本瞧不起你的什么军事力量啊，根本瞧不起你的。所以实力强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能够拿回小岛的基本要求。但是你实力再强，不代表着他就会心甘情愿的回归，没有这么简单的事儿。所以有些人说我们强大了，他们就回归了。这个脑子就是说出这种话的人，又是那句话，不是蠢就是坏。然后呢，他所说的大陆人支持不支持这个郑丽文没关系，他们是靠党员投票，这个说的没错。但是我感觉郑丽文有机会，但是网络上的声量不代表内部投票他就能得多数，因为内部的话跑票很复杂，他未必能够现在就能确定说能胜过郝龙斌，因为他是内部投票。外部的网络上的声量其实只是给他做一个助力，会让内部的一些人觉得呀，他好像更做梦一点，但是并不是绝对的说外部的支持率非常高，内部的投票的时候他就会得更多的票，这个倒不一定的，很难说。所以说你不到18号的话，很难说郝龙斌或者是郑丽文谁能选上。甚至于我觉得张亚中也不是说完全没机会，张亚中我觉得也有一定的机会，其他人应该是没有机会了。他们3个人，我个人觉得张亚中其实蛮不错的，但是没办法，现在的情况最大的可能性是在郑丽文和郝龙斌。